我准备要吃个饭出门，然后给你们做一个小的 What's in my bag， 因为我的 travel bag 里面就是有很多东西，就比我平时多吧。有一个可爱的就是小草莓的梳子，忽略它滋出了很多的头发。我最近很喜欢小草莓，不然我一般其实不太选粉红色的东西。还有一个小草莓的化妆包，有这些东西，个超可爱的公主的 OK 绷。我呢有一个爱好，就是到不同的就是药妆店或者是像 CVS 啊什么的买一些可爱的 OK 绷。然后有一个我最爱的腮红，你看我已经用的铁皮，就知道我有多爱它。然后一个飞机上必备的护唇膏，还有眼药水。因为我要转机，所以我第一程应该就不会戴隐形眼镜，因为我中间转机的时候我要看医生，但我舍不得戴，因为我今天戴的是美瞳。然后一个香香小喷喷，然后还有一个Ling送给我的护手霜，还有一个 Rode， 这个我都已经用空两支了。我用来用去，我最喜欢的还是就是没有味道和没有颜色的。然后还有一个这个手喷喷和我的 Berkeley ID， 然后是我的一个小本。我的笔呢？我的笔不见了。我其实现在有一点慌张，因为我今天早上才收的行李，我就总觉得我有东西没带。我的小本，对，这个就 travel 的时候比较方便。然后我最近喜欢用铅笔，这个铅笔又便宜又好用。然后还有我的手机壳，我就揣了一个空的手机壳在我包里。还有就是一个头发的小包，有鲨鱼夹和一个喷雾，因为下飞机的时候就可能发根会比较塌嘛，就这样喷就会比较蓬松。它这个类似像是盐水吧，这个是平时 Isaac 给我用的，就买了这个小瓶，我想说下飞机可以喷喷。然后我坐飞机必不可少的眼罩，这个眼罩是我用了好多好多眼罩之后发现的，我最爱的一个眼罩，因为它后面那个魔鬼毡不太粘头发，然后它很宽，所以我坐飞机的时候就只要不要绑得太松，它不会漏光。然后就是我的眼镜，我眼镜戴比较多，因为有时候就是换着不同心情。这个就是比较现代一点，估计比较酷一点。然后这个的话也是黑的，但是它就比较复古，它的那个 shape 我很喜欢，然后可以酷一下。这两个，然后还有这种框架，这框架的我买了两种，其实它们很像，但是有一点不一样。这个呢就是比较大一点，然后下面这部分比较宽，这样子的。然后这个是我后来买的，就是整体可能会比较，这个看起来比较聪明，然后这个、看起来有点呆呆的，你能感觉出来吗？就是喂怎么了今天。然后这只就感觉是立马可以算数学。然后这个呢也是坐飞机必备，它是一个充电宝兼就充电器兼充电宝。然后我最近发现一个很酷的这个线，这个线就是它是有点磁吸的，然后不会乱，不然我其他的那个线我就要拿那种魔鬼粘的黑色小条条给它粘住嘛。然后这个的话它就是非常整齐，它就有一个吸力。好了，这就是我包包的内容，然后我要准备出门了，就是一整个非常的赶哦。还少了一个这个我的小耳机，这耳机包我也用了从去年九月到现在，很方便。然后我在飞机上的时候我就挂在腰上，这样子我中间用啊什么的我不用找来找去，我就是固定在我的腰上，就不会不见。好 OK 出门。
今天要上这堂课，我很喜欢，就是叫 Movement for Musician， 然后就非常的放松。看今天天气多好，我一瞬间就是知道自己可以不用带箱子上学，我就心情跟这个天气一样好。刚刚 fitting 完，然后开始化妆了。哎，老师，啊，在这里出现一下你的大脸，好圆。我们今天的妆容就是一个非常清透的、对，简单的，对，因为今天的衣服比较酷，等会儿可以给你们看一下。我要换衣服了，找衣服。哇啦！这是我今天的 outfit。 我换完我的小手套，这个手套就是在秀才看不了手机，我怎么录 vlog 我都不知道。然后我现在来小小开箱一下，就是我进门之后就看到的一些小礼物。大超，这是你的衣服吗？感觉我穿的话就感觉当一层裙子，就是那种小短裙，但是感觉放在大超身上比较合理。对，就感觉是男女同款那种感觉。然后我今天的邀请函竟然是 Pig， 是粉色的，是一个小粉粉，然后有一个就是入场的一个时间，还有我的名字。接下来是一个扁扁的小盒子，是一个小的丝巾，好像跟那个背心感觉是哦，这个就是我们这次合作的艺术家的企鹅。然后这次有好多小动物嘛，有兔子、企鹅，然后我感觉这个是可以当成一个小的上衣穿，或者是绑在包包上，或者是就是这边太小气了。OK， 然后这个看看是什么风格，噔噔，就是一个这样米白色的包包，感觉平常逛街吃饭的时候可以用到。啊，它上面有一个好用心，他们上面有一个很可爱的 NA， 可以跟我的行李箱配套。好了，我们要准备拍出发图，我把我的小手套再戴上。是，如果想要远离电子产品的话，就可以购入这个手套。好，开拍，大家。好的。眼睛看哪里啊？看这里，但我其实都看自己，我无所谓。啊，是吗？嗨，我们今天正好的那个拍摄主题就是教你怎么拍 vlog。我等一下要看一下你这个机位。其实我没有任何机位，我就手这么拿的。我们准备要出门了，现在是5点多，然后刚刚做了最后的妆发的调整。嗯，反正今天之后的 schedule 就是看秀，然后一些采访，然后见 Nicola， 然后一个 after party， 应该，怎么说，可能也到10点11点。我的耳朵发炎了，超红的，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就是好像也没有什么流脓啊、出血什么的，就是很红。Ready to go， 我
今天最重要的一东西是什么？什么？这是我的手套。这手套是我今天的 look 的一个非常重点之一。我希望可以带它去上学。因为波士顿真的需要这个东西。那你只带一只吗？因为另外一只手机要花。你知道 iPhone 现在新出的那个手势？视频也可以吗？没有，对啊。你帮我比一个心，我没有手。你看它，它就有，你看它，哎、欸，真的很有爱心哎、欸。好，谢谢。这是我的 vlog， 是的，可以动，可以动，我都摆好姿势了。三二一，看到这个三二一走，好快。